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中嘉新闻，我是蔡小军。新闻一开始要先带你来看发生了哪些事。九月初，基隆市卫生局积极向民众宣导清除积水容器，避免滋生病媒蚊传染登革热。因为中南部登革热疫情相当严重，但是最担心的事情还是发生了。卫生局发布新闻，有市民曾经到南部回来后确诊首例登革热本土病例，这也是从民国104年基隆出现登革热本土病例以来，相隔8年再次出现第一起本土病例。提醒市民确实做好清除积水容器，穿着浅色系长袖衣裤防蚊，也要对自己身体状况提高警觉。今天9月21日，我们基隆市确诊的。我们基隆市第一位本土的登革热病例，这位市民朋友他在大约一个星期前有到南部有旅游史，然后回到基隆之后，在3-4天前有头痛、发烧等等的症状，他到医院去就医，然后医院很警觉的就做采检，那登革热快筛疑似阳性，然后我们就帮他采血，然后送到中央疾病管制署去做确诊的检验。今日上午，疾病管制署通知我们确诊的检验是阳性，所以我们今天确诊的本市第一例本土的登革热病例。我们在104年以来，这是这么多年来第一位本土的登革热。今年登革热疫情爆发，在南部县市，尤其是在台南、云林、高雄等等的县市，那实际上包括我们周边的县市，也有很多市民是到南部旅游之后回来被确诊登革热。预期我们非常多的市民朋友在南部工作或旅游，回到基隆之后也可能一样会有登革热感染的风险。卫生局长张贤正呼吁市民朋友一定要请到积水容器后倒盖，或是投药后加盖，预防滋生蚊子导致登革热发生传染。记住寻到清刷4个重要步骤。我们在这边呼吁市民朋友要做好周边环境的确保，我们做到寻到清刷，家里面附近不管是积水容器或容易积水的地方，我们巡视看看，如果有积水就把它倒掉，把容器倒盖，然后把里面的水清掉，垃圾清掉，如果有一些已经有脏污或可能有蚊子的孑孓粘在上面，我们要刷洗干净之后才倒挂，确保家里周边不会有积水容器，不会有积水就不会有蚊虫滋生。当然比较重要的是，我们还是可能会到南部去旅游，回到基隆市之后如果有发烧、头痛、后眼窝痛、肌肉关节酸痛或者是皮肤疹，我们要赶快到医疗院所就医，然后我们跟医生说我在前几天有到南部旅游或者是有出国旅游，这时候我们医师就会帮大家做最适当的检验。再次呼吁所有市民朋友，我们一起来做登革热的防治，让登革热不会在基隆蔓延开来。张贤正指出，卫生局已经进行疫调，联合环保局、区公所到个案居住地以及工作地点半径50公尺内进行滋生源清除以及环境消毒工作。到目前为止，密切接触的同住家人、职场同事以及附近住户做健康监测都没有症状。记者吴俊松，基隆报道。画面上是921国家防灾日地震避难演练的现场，基隆市长谢国梁来到五伦国中，特别跟同学们一起进行防灾演练。我不用带吧？我要带。我要带吗？我要带。市长要引导，小朋友引导，对，要协助你孩子。那我要先蹲进去吗？蹲下去。对，我今天陪同学们，亲自操作这个演练，哦，那这个我觉得同学做的比大人都好，哦啊，我看他们每一位在吊饰这个时候趴下掩护自己，哦，我觉得都非常的动作扎实，这个确认，哦，所以我想这个同学们真的做的让我反而觉得很安心。那但是因为
大家过去孩子们没有那个1999年9月21号的生活经验，所以我要提醒大家，大家台湾是可能发生重大地震的。那发生的时候，希望大家的防灾演练能够保护自己跟家人的生命财产安全，这个很重要哦。地震发生时，首先呢要保护自己身体跟哪个部位呢？头部，头部最重要的。不要那个把我的工作做走了。来，谢谢啊。OK。头部保护完以后，还有呢？来。哎，颈部没错，来来来，好，颈部啊，还要保护身体哦，哈。OK， 灾后发生这个地震时啊，必须要冷静应变，有三不原则。第一个不原则呢是什么呢？知道吗？举手，是不要推，不能推来推去啊，哈，推来推去就很糟糕了，会跌倒。这次的国家防灾日演练包括教育处长刘美兰、消防局长向永才、海大的副校长等贵宾都共同来参与这一次的演练。而看到五伦国中方面全体师生都非常认真地执行各项灾情状况应变，各单位都给予五伦师生高度肯定。记者黄日升、陈淑平基隆报道。 Let's go! Go! 走加油，我去整理。基隆市卫生局长张贤正和德育护理健康学院校长等人陪同参加漫步快走北海岸同乐会活动的民众，一边欣赏外木山的山海风光，一边快走运动，维持也保护健康。由于基隆市即将进入超高龄化社会，如何藉由运动和饮食维持健康非常重要，而藉由提倡快走这项古老的运动方式，对于维持体重、促进关节强化、改善心血管健康、增加免疫系统、降低血压以及有更好的睡眠模式，是最简单也最容易执行的运动。我们一边做运动，一边享受这个大自然，想要得到身心的健康。这个活动最主要的目的也是因为我们国人，包括我们基隆市民，因为吃得很好，动得很少，所以大家的体重越来越增加，所以有不管是三高或代谢症候群这些体重肥胖相关的疾病。所以我们希望透过这场活动鼓励大家出来走一走，动一动，聪明吃，快乐动。然后我们也鼓励大家要天天量体重，只要我有适当的饮食，然后有适量的运动，然后也注意自己的体重，我们就不会迈向三高，不会迈向代谢症候群，我们基隆市民就可以得到健康，享受生活。包括市议员吕美玲、郑文婷、施伟正以及陈冠宇等人都参加这项活动。400多位民众沿着外木山这处全长大约5公里、基隆市最长的天南海岸快走运动，一起守护健康，营造最有爱的城市。记者吴俊松基隆报道。长大之后，六个人也因为价值观非常的相像，连吃东西的口味都一样，所以渐渐的走在一起。一对对新人在亲朋好友夹道欢迎下甜蜜进场，幸福终身。两个人是透过朋友的介绍而相识的，堪称北台湾最浪漫的基隆市民联合婚礼，20号在东岸旅客中心丽都蝶客花园登场。28对新人在山海城市和美丽夕阳衬托下，由市长谢国良主婚，并带领全场新人宣读誓词。你将是我这一生中，最重要的王子与公主。谢谢你。成为我人生中的挚爱。跟我女朋友求婚蛮久了，但是最后还是输给了一台这个调理机跟微波炉。对，想说因为自己的基隆市，所以就是想说一定要
大力的一起来推动这个结婚率。我觉得很新鲜，因为也没有看过这样子的场合，那我觉得这个活动也非常好。我们是古装，它结合各个朝代的一些元素，然后他自己去动手做，然后我的也是他做，然后衬托他的，就是我是加上那个清朝的元素，还有那个明朝，然后还有唐朝。可以参加这样结婚，结婚感觉怎么样？感觉非常的幸福，在一起今年刚好满五年，想说五年可以来结婚一下。谢婚宴，那你呢？有没有开心？有很开心。怎么说？安排得很好啊，对，大家都可以在红毯上面就是有机会这样走，然后流程都排得很好。是否推动基隆幸福产业链，将婚礼现场打造梦幻婚礼场景，邀请新人亲友一同见证，留下人生最美好的记忆。气氛非常好，那我觉得民政主办这个活动呢，很用心，现场有满满的幸福感，而且看到这个很多新人，包括连我的秘书跟他的太太在内，今天都来参加这个联合婚礼，让我们感到非常的幸福，非常的窝心。那现在这些新人要鼓励他们不能只结婚要生小孩，要增产报国，多生几个提升我们基隆的生育率，大家加油。我们选择在我们这个广场，海洋边的广场，特别也找到在地的许多的温馨的摊商，取得非常温馨的名字，让他们能够在婚礼进行之余呢，除了可以跟家人共同分享喜悦，自己也过一点婚礼当中的小小生活，能从吃的美食饮料，然后还有我们婚礼的一些安排，让他们能够在这个联合婚礼当不但能节省很多繁文缛节，还可以感受到非常新颖而且前卫的这个气氛。这个场地上还有 AR 的这个视觉的感受，也可以留下美好的这个影像下来。在基隆港区美景和新人亲友见证下，28对新人共结连理，完成终身大事。参加新人都可以获得金铲子和家电微波炉，希望新人们早生贵子，圆圆满满。记者黄少明基隆报道。市长谢国梁亲自颁发加菜金，慰劳基隆各驻军单位代表。可以吗？可以。除了提前预祝国军官兵佳节愉快之外，对于国军和市府保持良好联系，协助各项防灾防台准备，市长谢国梁致上120,000分谢意。我们国军官兵又要保卫国家，又要替民众做防灾救灾的任务，尤其是防灾救灾这一块，在民众需要的时候感受非常的深刻，所以在端午节的前夕，我们非常感谢并且来慰问跟表示我们对于国军官兵的敬意跟感谢。谢国梁表示，日前拜会国防部长邱国正，双方就营区外的环境进行美化已经达成共识，跟邱国正部长有反应，也得他允诺，就是包括祥丰街弹药库开始，我们会先以祥丰街弹药库为一个标的，它所谓的外墙，因为现在都有所谓的这种铁丝网啊等等，那铁丝网也都老旧而且散落，那我就说应该现在有更好可以保卫军营的一个方式，并且可以让美学上这个可以得到比较好的效果，他是非常认同，所以那时候他就吩咐了他的团队，然后应该也跟基隆的后备指挥部有关，未来要做这一方面相关的美化的工程。所以我想说今天还是公开的要感谢邱国正部长以及国防部同仁，除了帮我们防灾救灾以外，也会愿意把他的营区跟他的环境都能够打理，都能够改善，让我们的环境能够更好。市长谢国梁和与在场的国军弟兄合照，预祝大家佳节愉快。记者黄少明基隆报道。你会选购一级能效的家电，但你的节电等级却只有5级。现在开始改变你的用电习惯，冰箱只需8分满，滤网定期2周清，冷气设定26至28度，玩转时间进化一级节电玩家，关掉冷气，随手关灯，白天到黑夜节电不停歇，节电从我改变。星期一多多运动走楼梯，
星期二随手关灯要贯彻，星期三衣物日晒自然干，星期四定期保养勤擦拭，星期五冰箱秒数认真数，星期六节电插座要使用，星期日节电天天是好日。就是他，把他处理掉。电费杀手帮我处理啊，小 case。首先，我发现你的冷气开得太冷了，肮脏的滤网要固定清洗，电视、音响、洗衣机等等电器用品没在用，拔下插头，随手关电灯，这些小动作你会省下不少电费。老旧电炮换 LED， 省电、省钱又明亮。哎呦，真厉害啊！注意，9月22日前记得申请地价税减免或自用住宅优惠税率。因疫情无法返国，户籍遭禁为迁出改课税的朋友，110年及111年地价税也别忘了申请恢复自用住宅优惠税率，记得提早申请哦。哎，学长，我有个困扰很久的事。怎么啦？遇到困难，学长帮你。最近都有别人约我一起抽烟，学长，你可以教我怎么拒绝吗？邀你抽烟的人真可恶。让我来教你拒烟发布。你的鞋子很好看耶，在哪买的？我很不喜欢烟味，烟味很臭。刚刚老师叫我先过去哦。我身体不好，常常过敏。你是我最好的朋友，这对身体不好，为了健康不要再抽了啦。抽烟很浪费钱耶，我想存钱一起去吃好料。抽烟会变老，我才不想跟你一样看起来好老。我很胆小，连糖果都不敢吃了，更何况是抽烟。谢谢学长，你好厉害哦。都停满了，那就随便停好了。陈生，你这样停车违规哦。机车停放合法，骑楼停车空间只能有一列，并且停车方向必须垂直道路。另外，必须保持1.3公尺的行人空间，这样才可以兼顾到机车族停车以及行人通行的权益。行，快点，快点。另外，地上贴有脚丫子的绿色地贴禁止停车，警方会严格取缔。绿脚丫主要就是要提醒，不可以将店面杂物、盆栽、机车放在绿脚丫上面，让行人甚至行动不便的朋友们能够方便通行。远离车辆，安全处等待通行。走行人穿越道，不任意穿越车道。遵守号志，绿灯秒数足够再过马路。专心过马路，不滑手机。行经路口，停让行人。无号志路口，遵守停让。至路口中心点再转弯，避免死角。车辆慢看停，行人安全行。我正式命你的名为连江界。海洋委员会主委管碧林命名后，再由海委会两位副主委联合执评。正式完成1000吨级巡防舰连江舰命名下水及100吨级巡防救难艇 PP10086 交船仪式。日前到东沙群岛巡查，亲眼见到海巡巡护船伟新舰正在驱离大陆渔船执行护渔任务，让管碧林大为感动。而伟新舰就是1991年由台船基隆厂建造，因此对于这两艘海巡新舰艇的加入，管碧林充满信心。这样的舰队如果能够完成的话，我们除了负责
国家的国安、治安、平安的任务之外，平转站的准备也可以说，我们有很好的基础。是，所以今天来到台船的基隆厂，我们特别给予感谢，还有一个更大的期许。除了强化海巡编装发展方案，28艘中最后一艘完工交船的100吨级巡防艇外，连江舰是海委会委托台船建造6艘1000吨级巡防舰的第3艘，不仅船型比现有1000吨级巡防舰更大，搭载中科院开发的镇海武器系统取代40快炮，加上4支高压水炮，在执行水面近战防御任务，更具有威吓及攻击能力。台船方面更纳入近年研发的智慧船舶技术，可有效提升海域执法及救难护渔能量。好，这一次的那个1000吨的这6艘哈，我们预计在116年可以全部交完哈。那这里面用的是跟以前的不太一样的那个设备，大概最新的部分大概都给它放上去的。除了可以说维持原来的功能之外，可以增加未来在海上的救难啊，或者是这个巡护的一个能量。另外把台船现在最近几年研发的一些智慧船舶的技术啊，都灌到里面去了。那这个东西可以加强他们这种执行的效率，也可以省掉很多的人员的那个使用。那这个东西对未来的护海疆啊，都有很大的一个效果在那边。包括基隆市副市长邱佩麟、立法人蔡思义及基隆市议会议长童子伟等人都出席观礼，对于海巡弟兄执勤的辛苦表示感谢，也肯定台船对落实国建国造政策的贡献。尤其是基隆厂同仁的表现，更是荣耀了基隆。我希望在这船上，让我们海巡的弟兄生活空间也能够更加的完整。那这个部分就有赖我们台船在后续的这样的一些船舰过程当中规划设计的一个努力了。台船作为我们台湾最大的行业制造公司，如同刚才他提到这100件也是临危受命。还好有台船。身为基隆人，我想这是值得骄傲的一天。很荣幸以台船基隆厂为首，扛起台湾国建国造的大旗，肩负着我们安身立命的工程。我想向一路守卫基隆、守护基隆的台船公司，致上我们最大的感谢还有敬意。管碧林透露，未来还有6艘因应高纬度远洋护渔及破冰能量的巡护船将交由台船建造，期待在台船精湛造船技术的加持下，海巡团队能发挥人舰合一的效果，守护蓝色国土，让2300万同胞安居乐业。记者张启腾基隆报道。深藏中心学员们纯手工编织不同花色的伞绳杯套，可以套在经常用得到的矿泉水瓶或是保温瓶上面，也可以套在咖啡杯上面，随手带走，方便又环保，每条只要120元，当成中秋小礼物，可以发挥爱心，又可以帮助学员们赚取奖励金，送礼自用两相宜。中秋节快到了，由基隆市政府社会处委托伊甸基金会经营管理的基隆市身心障碍福利服务中心，特地在中秋前夕举办又见中秋编织幸福活动，也特地展示学员们手工编织的伞绳杯套，并且在老师指导下，由现场各界来宾，包括市政府社会处长杨玉新、市议员秦真、韩世玉，以及基隆市议会议长童子伟、市议员吴华嘉和市议员何淑平秘书助理们一起试做伞绳杯套，和中心大小学员、住民以及家属们同乐，提前庆中秋。虽然是场地很小，但是我们非常的温馨，那所以每一次的节庆呢，我们也希望可以跟家属们一起来同乐，因为我们在这边已经将近25年了，其实跟我们所有的住民都是一家人了，然后跟我们的这些住民的家属也都是一家人了。那其实对成人来说，在发展上，他们对未来有非常多的憧憬。那他们也很喜欢做一些编织的，所以呢，就用一些编织可以结合我们现在的环保，就是说我们尽量的可以自己提杯子，然后呢有一个提袋，所以呢，等一下呢，我也可以让大家体验一下，学生们
他们怎么去训练他们去做这个编织哈？基隆市政府社会处长杨玉兴以及基隆市议会议长秘书杨文和分别代表市长谢国良和议长童子伟致赠秋节加菜金给生长中心，祝福大家中秋节快乐。什么是幸福呢？就是没有让我们社会的任何一个轮任何一个人陷落在边缘的情境，这就是一个幸福。不能让任何一个人陷落在边缘的情境，因此我们今天在这里看到每一个天使们来到每一位家长的家里，谢谢你们在家里为我们照顾着社会上的天使。而今天我们来到伊甸，这里呢是我们集体社会的家呀，他帮我们接住了我们社会上的天使们，疫情都过了，但是我们社会的爱心要把它提升啊，让我们这一些相关的弱势单位，大家能够从外界来多一点的一个爱，来真的来关怀我们这一些的需要我们社会帮助的一个地方。生长中心大朋友们手工编织伞绳杯套，小朋友们则是在老师指导下做起柚子茶。中心也为学员和家属们安排现场一起制作绿豆沙月饼。社会处长杨玉兴也分别参观，和大小朋友们及家属打招呼，场面温馨。记者吴俊松机动报道。祖灵眼下的一花一木，生意盎然。启明关怀弱势协会赋予旧物新生命，盆架、园艺成为疗愈的装置艺术，还有这一个个造型精巧的布包，从习物市集而来。欢迎大家有空来挖宝。然后我们在常态的会在深溪路13号5楼。那我们这边是如果用得到，然后觉得有用，我们是都可以带回家自己乐捐就好。促进好物交流，同时也让妈妈们的好手艺有了展示的机会。将牛仔布重新组合缝纫，加入创意，就是一件件令人惊喜的作品。把它变废为宝，来换一个新，而且牛仔的是永远不会退流行。在劳动部的协助下，启明关怀弱势协会已开设系列课程，加入瑜伽运动，让现代人关照自己的身心灵，可以放松我们颈部、肩膀、背部，然后调整我们的脊椎，借由动作来带领你的呼吸。我们创造了许多的他经济，所谓他经济是女士的他，培养我们的金用人员有第二专长。透过这个地方的一个呈现，可以让基隆市的市民妇女们得到休憩。许多按摩师也是在这边，就是培育他们作为就是文化传承跟那个技艺传承的一个点。所有的课程都将开花结果，10月14号傍晚将在海洋广场举办盲人万花筒活动。透过盲人万花筒这个小小的视窗，我们会发现视障朋友他们其实会拥有许多不可能中的可能，就是要让大家看见不可能中的可能。协会规划动静态展演及市集，推出原游券，从一件件作品与一场场演出中呈现共融，让您感受到友善城市的美好。记者蔡小军，基隆报道。以上就今天的中嘉新闻，非常感谢您的收看，我是蔡小军，祝您一切平安，我们再会。